懒惰的孩子。一个农夫带儿子到市场去，半路上，农夫看见一块旧马掌铁在地上，他对儿子说：儿子，快把地上那块旧马掌铁捡起来，收在布袋里，以后会有用处的。这个儿子非常懒惰，连弯一下腰去捡东西都嫌麻烦。他说，只是一块废铁，有什么用呢？只加重我的负担罢了。农夫说，儿子，俗话说，有用的石头不嫌重，你快捡起来吧。哎，爸爸，你也知道我走了这么长的路，累得腰都弯不下了。儿子仍旧不肯弯腰去捡，农夫只好自己捡起马掌铁，放在布袋里。他们在市场办完了事，农夫把那块旧马掌铁卖给铁匠，再用那钱去买100颗枣子，装在口袋里。回家的路上，儿子肚子饿了，农夫心里明白，但是他一句话也没说。走了一段路，农夫故意把一颗枣子丢在地上，儿子看见了，赶快弯了腰去捡起来，放进嘴里吃了。就这样，农夫每走一段路，就丢下一颗枣子，儿子每次都很快地捡起来吃。一路上，农夫把100颗枣子丢完了，儿子也一个个地把枣子捡起来吃。回到家里，农夫笑着问儿子：儿子啊，枣子好吃吧？起初我叫你捡起一块马掌铁，你说累得不能弯腰去捡，后来你却连连弯了100次腰，而那100颗枣子还是那块旧马掌铁换来的呢。儿子听了，惭愧得说不出话来。他从此不再偷懒，成为一个勤奋的人。维吾尔族寓言，寓意：第一，要爱惜东西，不要因为一件东西目前没有用，就把它丢弃。第二，要勤劳，不要借口偷懒。在这故事里，因为农夫有勤俭的美德，他的儿子才有枣子可吃。